兄弟们，今天呢再次来到了锦州市临河区抓挠饭店。哎呀，抓挠的厨艺呀，仨字太好了。品尝品尝抓挠的厨艺 ，Let's go！ 顺便啊，再看看老板娘是否依然的漂亮 ，Let's go！老板娘啊，小喝水准备没有啊？准备了，在这儿呢。今天呢，就要啊抓挠厨师啊炸一盘啊小河鱼儿，再裹上鸡蛋。这小河鱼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抓挠从河里捞的，纯也是纯天然纯绿色。再拼个拼盘，猪头肉和护心肉拼一盘。再来个那个老母猪耳朵，老母猪耳朵炒干豆腐。炒肉。嗯。农村圆着的老母猪耳朵，再来个大拌菜。哎呀。太好了，那个、叫抓挠给我得味点的。大拌菜是吗？啊，大拌菜，给我得味点、亲民点的。哎，好。和批发价吃完了啊。好嘞。别和大棒子轮呢。哎。和大棒子轮对你不满。抓挠饭店菜品是琳琅满目，太接地气，太亲民了。各式各样的下酒菜都是渤海湾名吃，有鱼类，有虾类，黄花鱼、鱿鱼，还有大头宝。太好了，小憨子，这就是大家日思夜想的抓挠厨师，正在现场给大家切猪头肉。俗话说得好，不香不臭猪头肉。抓挠的厨艺啊，太好了，这小猪头肉切出国际水平来了。这自己家卤的是吧？猪头肉是吧？自己家卤的。多少种调料啊？28种。哎，28种调料，抓挠厨师说了，28种调料啊，秘制而成。这小猪头肉切的太好了。Later。 老板娘啊，散捞多少度的？52度。啊，52度的啊，行，52度纯粮食是吧？多少钱一杯呀？8块钱一杯。和我批发价啊，必须和批发价五块。分你五块。和5块。这时候和我呀，外人行着的。你都喝了。那必须喝了，2块。老板娘啊，亲自把菜上来了，干炸小河鱼儿，兄弟们，味儿美呀。老板娘又把下酒名菜猪头肉上来了，兄弟们，下酒名菜猪头肉，28种调料秘制而成。Yesterday， 小菜又上来了，老板娘迈着轻盈的步伐。哎呀，东北名吃，农村圆着的老母猪豆角，炒锦州干豆腐。农村圆着的老母猪耳朵啊，炒锦州干豆腐。看抓挠的厨艺怎么样？里边还有小干辣椒。老板娘迈着轻盈的步伐，有荤就得有素，把农村大拌菜上来了，兄弟们，还有小花生仁儿，下酒名菜，太好了。哎呀，躺在那桌上，你再走。是个下酒菜上来了，喝口小白酒吧。纯粮食，一般纯粮食酒啊，度数都高。这是东北农村圆着的老母猪耳朵豆角，炒的锦州干豆腐。这菜炒的太得味了，尝尝干煎小倒着鱼。这个鱼叫倒着鱼，这小鱼炸的外酥里嫩的，炸的太好了。小河鱼名字叫小倒着，兄弟们，看小倒着鱼炸的外酥里嫩，叫倒着鱼炸的，真香啊！真好，抓挠厨师做菜就有味儿。花哥自己不买，但是也许远山十来里。咱说良心话呀，由于夏季的到来呀，这个中餐呢生意也不咋好。现在由于夏季到来呀，烧烤生意比较好，大家都愿意吃烤肉、烧烤，像羊肉串什么的。这是下酒名菜猪头肉，还有心口肉猪的，还来个蒜酱，这菜香了，兄弟们。抓挠说了，这个猪头肉啊用了28种调料，这底下是秘制而成，这叫猪头肉。还有金口肉，28种调料啊，而且还不特别咸，真不错呀，这猪头肉做的太好了。大拌菜是14元，这个是干炸倒着鱼是28元，对，这个大拼盘猪头肉和心口肉是38元，这个是炒的农村圆着的老母猪豆角和干豆腐是18元，
他家的菜价真不贵呀、啊，而且盘大量足。他家的饭店呢，我来 N 回了，味道做的确实好。因为抓挠厨师啊，曾经在锦州市某知名大酒店任过行政总厨，行政总厨啊，干了很多年厨师了，是夫妻店，兄弟们，尝尝新口肉，来点蒜酱。这小豆角炒的好啊，有木是白的，里边还有干辣椒，有锦州的干豆腐，老母猪耳朵豆角，做的相当的有味儿啊。它下酒还下饭，这小菜。我俩人身高体重一模一样，正好我就。我散酒。我有同事，说你去南山街，南山街的那个多少里头呀？我们俩身高都是一米。味道是挠挠的。体重我俩都是147公斤。小岛子鱼，我就爱吃小岛子鱼，河鱼啊，这抓挠啊，自己用渔网啊。自己那个挂的鱼，兄弟们，小渔网没看饭店外边放着渔网吗？一会儿啊，刷下账，看看老板娘啊，看看这四个菜，一杯酒，还有六瓶啤酒，看看多少钱呢、啊？今儿吃的挺好，照的溜饱啊，看看老板娘算下账，看多少钱呢、啊、？Day two， 老板娘啊，算下账，看我这多少钱呢？143块钱。143块钱，太亲民，太接地气了。143和140，扶贫呢？咱家要扶贫呢？便宜吗？抓挠发现扶贫呢，太硬实了。老板娘太好了，2K。